刚来国县市陆续针对这老大人住这预防车，立委吴思瑶就做一个表，将这个国县市这个注射服务做一个比较。啊，针对了这个老大人也是行动无方便的人，台北市呢，台北市敢若做到教父去注射，无交通的接送，连注文嘛敢若做一半尔。台北市爱85岁这老大人，伫网络注文注这预防车，啊若无注文的呢，就发通知单。立委就积极讲，先注的是线上有注文的，啊若无注文的呢，较晚注，啊，敢讲数位落差，嘛和这个注预防车嘛有差别。立委吴思瑶比较每一个县市注疫苗服务，和台南、高雄、苗栗、新竹市相比，免登记交通接送、高负注射。台北市敢若有做到高负注射，无交通接送，连登记嘛敢若做一半。因为这个画下的疫苗不够嘛，所以我们还是用网络系统。无上网登记的人，就会有注射通知单。所以呼吁我们台北市的长者，85岁以上的，还没上网登录的，叫人家阿公阿嬷去当现代化，人家85岁了、90岁了、75岁了，他怎么个现代化法？当然，长者要上网登录，如果有困难不要紧，你还有这个儿子甚至孙女辈、孙子可以帮忙的。那你爸爸妈妈呢？主要靠嘛批评北市的交通工具，新北市政府已经甲郭文铁老爸老母注 A 日的时间地点通知单给因，嘛约好客停车队合作接送。立委嘛积极北市的政策，互先登记的人先注射，无登记的人慢注射。而唯有抢到线上预约的名额，才有权利选择注射地点。北市防积极设备侦查，造成注疫苗无公平。新北市是针对户口无伫新北市的85岁以上是大人，原本敢若通知礼拜向嘛会使上网登记，互大家无傻傻。因为有些在籍者没有办法在那个时间，可以透过网络预约，到你想指定的时间去做施打。去看，因为做工课买到病毒的环境的校友，解说讲，疫苗登记的网络名额真有限。原则上，新北市要是以李干事和里长的通知为主，网络登记敢若会使用来弥补不足。